他说号主狗叫，我没有听到。这好吗？啊？行不行？他生气了咋办呀？这不会生气吧？我觉得会，说实话。不会啊，我把我微信放在右边，你看一下，能看到吗？这么短？浙江杭州的。对啊。我对象也在浙江杭州。那你什么时候来杭州玩？我去年3月份。那你什么时候再来？我请你吃饭。我家正好是开饭店的。我去。号主说是的，这就是他微信。还好有你。哎呦，你怎么老调戏我呀？谁调戏你了？那你说你喜欢被我调戏吗？等会儿我这有人。等会儿，那你喜不喜欢吗？你说要之前没对象的时候肯定喜欢呀，那这情况不一样了。我才不信你呢，死鬼！真的。那今天晚上我调戏你行不行？晚上我给你打电话。我去。好不好嘛？你为什么调戏我呀？我声音又不好听。好不好嘛？等晚上的时候我好好调教你。不好。调教。你就是不敢。不会呀。太疯狂了吧！我这个。你还别说，我就喜欢你这一款。哪一款呀？就你这样的。我咋了？那你晚上我有什么过人之处吗？那你晚上等我，好吧？这女生说没意思。有这人。女生来了个没意思，没意思就行，没意思结束吧。糟了。哇，太帅了！哎呀妈，这个你砍我啊！老兴奋了。那你出来单挑。哎呀，这玩意儿这可喜欢玩了。行，记住了，你就等着晚上我怎么好好调教你。我以为太过分了，你老勾引我呀！那你喜欢吗？我都不敢听了。不好说，我有对象，被强制了。你强制了？啊！女生说上号，她强制了。你不是说你刚睡醒啊？你打到几点啊？我说我对象来了，怎么说？我那个啥，我对象来了，我在白天玩的。那你到底几点睡的？昨天晚上玩的，中午睡的。那你都什么时候下了呀？下了，号主去11299。你是加我微信？你加我了吗？加你了，我也下了啊。但是他给狗叫了，快跑快跑！别！他说号主狗叫，我没有听到。OK，谢谢了。没事，直接删了就行了。喂，号主能听见我说话吗，姐妹？听得见，听得见。啊，你打算咋整啊？还不知道，跟他说一下吧。他现在找你了吗？微信？他在给我打电话呢，没接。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忙的，就跟我们说啊，妹妹。行，拜拜。